听这个声音，看是哪里的问题。空载运转，这个声音也很明显，用手转动这个轮子也是非常明显。车主问了好几个修车师傅，有的说是电机，有的说是差速包，还有的说是半轴。我觉得不是电机就是差速包。我们先把电机给它拆掉，看一下是不是电机的问题。电机拆掉，感觉这个电机上面是生锈了。我们看一下电机运转，这个声音听起来明显是电机的问题。这个转动轮子也没有问题。这个电机看来是这个轴承这边生锈了，应该是轴承损坏了。我们现在把电机给它拆开，看一下是不是电机里边这个轴承需要更换。以前遇见过这种电机轴承损坏，但是不是这个声音，非常奇怪。但是现在这个电机明显就是个电机的问题。打开之后，我们发现后边这个轴承已经损坏，前边这个轴承呢，我们看一下好像也是有问题的。我们现在拆开看一下，前边这个轴承也是有问题的。这个电机两个轴承都损坏了，前边这个轴承特别严重。车主说换两个轴承，这个电机还能用几年？我说这个不一定。但是呢，换两个轴承要100，换一个新电机要300，新电机有1年的质保。最后车主呢也是很爽快，直接换一个新电机，这样也比较方便，也比较耐用，只是费用高了点。大家觉得如果是你会换一个新电机吗？还是换两个轴承就可以解决问题？好，现在我们这个新电机已经装上去，把这个电机上的线给它接好。好，这个电机安装好之后，我们转动这个轮子非常的丝滑，已经很正常，没有问题了。我们现在打开钥匙，拧动电门，这个声音听上去也很正常。但是这个前进和倒车是反了。不过这个没有什么问题，我们这个控制器如果没有正反转的这个线的话，我们把这个电机上的线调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问题是经常遇见。电机上的象限调好之后，我们试下，已经正常运转。